这2天前往的景点分别是头城休闲农场、藏酒休闲农场、南洋博物馆、乌石渔港、大温休闲农场等景点。头城休闲农场是个依山面海、资源丰富、充满古早农村气息的园地。园区自发展以来即以体验活动为主，包括农特产品水果醋的 DIY 体验，以及利用树叶来制作的叶拓 T 恤最为热门。另外，还有受到大小朋友喜爱的美食制作体验、窑烤 DIY 哦。农场内的水稻文化区是以体验农夫生活为主，有插秧区、晒谷场，还可体验风谷机、打谷机、石磨等。配合园区导览，让游客体验弯腰插秧，以及体会农夫辛苦的生活。山上处处可见各种蔬菜，随着四季的变化，农场的菜园也随着季节更替，时时有不同的收成，让游客在不同时节到访时，见识到大自然的神奇。还饲养了一大群家禽家畜，让大朋友回味童年的回忆，小朋友可体验传统农家生活的乐趣哦。藏酒休闲农场又名藏酒酒庄，顾名思义，这里就是以酒为主题的农场哦。进入酒庄的沿路可观赏到园区里的户外设施，另外可以参观酒庄里的酒窖，并透过导览让我们了解制酒的过程。肚子饿了，让我们到酒庄2楼享用酒庄内以酒入菜的无菜单料理美食，主要以邻近的大溪渔港海鲜及自家餐酒佐餐，同时也会将酒粕制成米丸子，红酒做成果冻甜点等，用酒点缀佳肴，为一天画下美好的句点。外观造型十分独特的南洋博物馆，以台湾东北角常见的单面山为设计理念，与整片的保护湿地区形成一幅共存和谐的画面。入馆后，挑高的场馆设计充分展现出博物馆的气势。每个楼层有不同的主题设计，相当特别哦。场馆内部共分为山层、平原层、海洋层及结束层，叙述着关于宜兰的历史。来宜兰观光的同时，也顺便来了解宜兰的文化哦。在结束层的时光廊内，有着以宜兰超过上百幅的美丽景色组合而成的意象区，欢迎我们以最轻松的方式去认识、了解宜兰文化。接下来可到附近的乌石港走走，它曾是宜兰的第1大港，当年商船云集的盛况，也为其赢得了石港春帆的美称。还可来到港内的渔货直销中心购买渔产，或在这里边品尝海鲜，边观赏乌石港船舶的海景哦。大温休闲农场是以渔场转型的观光休闲农场，在入口左右各有一只大虾子和大螃蟹，非常的醒目。养殖池的周边设有景观步道，同时也可以体验搭船游湖的活动。农场所经营的南洋寻屋餐厅，将宜兰在地风味的美食融入新鲜养殖的海鲜料理，用餐时间可以在此享受5星级的服务和鲜美料理。来宜兰走走的同时，享受着美食与了解宜兰文化，是这趟旅程中最值得推荐的玩法哦。